我不瞒你说，我一个生死之交，平白无故遭受了冤屈，我需要带着这个人去天泉皇城面圣，然后帮我那个朋友洗清冤屈。谁知道？不管了，先去上天泉皇城见了皇帝再说吧。你是说，你要前往皇城，而且要进宫面圣？有什么不妥吗？皇城一行，皇宫难进，更别说你要觐见君父皇帝了。天泉统领5州，本就戒备森严，如今太子学艺归来，满城欢庆，庞杂人等更是进不得。这无极太子到底是什么人啊？最近老听你们说他。我只知道他10岁便文章盖世，剑穿千里；12岁便单枪匹马闯南戎，调和了南北部族的矛盾，也化解了琼叶族的灭顶之灾。15岁天降祥瑞，保住了全5州的作物收成。还能有这样的人啊？哎，说书的都不敢这么写啊。无极，他不是人啊，他是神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那我们能不能不说你的神了？你能不能告诉我，如何才能到这城里面去？正好，我这1、2天本来也要去天泉皇城。啊？一来是皇城木林山上的榆树叶子，可以化解戾气；二来我也有重要的事宜要去办。乔治姑娘与我年龄相仿，咱们又如此有缘，要不姑娘再待上几日，我把手头的事情处理完了，我引荐你一同进宫便是了。当真？无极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扶摇姐姐，我家小姐她病倒了。这边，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让一下，小姐，姐姐，不要，我在。都先忙去吧，我跟扶摇姑娘单独说几句话。真是千算万算，算不到自己的命。我今天叫你过来，实在是有点过意不去。可是我有一个重要的事，一定要拜托你。姐姐，请吩咐。实不相瞒，我此次前往皇城，原是为了5州的政事。可是现在，我怕是赶不过去。小姐，你千万别这么说。小姐，你还记得我和你说过的无极太子吗？记得。他是我的未婚夫君。小姐，她是玄极国的2公主，自幼便与无极太子有了婚约。此次前往皇城，既是为了国事，也是为了我与他的婚事。我和他虽相隔千里，但是这些年我们鸿雁传心，始终没有淡了心中的这份念想。我也笃定此生非他不嫁，他也说非我不娶。竟是如此重情重义的男子，姐姐你一定会好起来的，然后与他相聚。我赢了这么多人，
这个病我最清楚。怕是，小姐，你一定会好起来的。就算我能熬过去，可是正事儿不能给耽误了。教练，你快把我的腰牌拿出来。小姐，快点儿！姑娘，这是能代表我身份的此方腰牌。我求你，以我的名义，去天泉皇城，替我见武吉太子，去见君父皇帝。你要我冒充你？对，这使不得，我不能冒充你。求你，小姐，小姐，傅小姐，我真想不明白，那个佛莲姐姐为什么要你去冒充她呀？她说，眼下天泉皇城正面临着重大危机，她又是玄机国的代表，天泉皇城招了各国使节前去共商此事。如果她不按时去的话，到时候天泉皇城定会降罪于玄机，她跟无极太子的婚事也可能会告吹。可是，这样真的好吗？那又怎么了？我们又不是去害人。到时候见了皇上，解释清楚就好了，说不定还能把战北野的罪给洗脱了，不好吗？但愿吧。走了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就。去。傅小姐，傅小姐，我都不敢相信自己在皇城，离开玄渊山，我们就去了太渊。如今居然来了天泉，不出来闯荡，真不知道天下之大。说的是，没准啊，又是一场奇遇。天泉皇宫，真是太期盼了。真是百闻不如一见啊！哎，你看那边那么多人，我们去看看去。求求你了，求求你了！哎，谢谢谢谢。真可惜。启明大叔，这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哎，这都是戾气闹的。这姑娘和她弟弟相依为命，谁知前段时间弟弟外出巡活，回来染上了戾气。姑娘听说木灵山上的榆树叶能治病，就偷偷跑去摘了。可是这榆树是皇家的象征，岂是寻常人能随便摘的？谁？你们几个男人这样欺负一个女人，不丢人吗？你是何人？你别管我是何人，我看不惯你们这些男人。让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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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哟，是个女英雄啊！上！杀了他！住手！
参见德王。见过皇叔。大皇子，先把腰带束好，别在咱们五州圣女面前失了面子。这么重要的物件儿，可一定要多加小心呐。皇叔，您说他就是？若不是玄机皇族，谁还会有这紫凤腰牌呢？失礼失礼。原来是大皇子，刚刚对我得罪了，只是能不能请大皇子放过这位姑娘？她去采叶子也是为了自己的家人。既然天泉是五州的皇城，更应当心怀百姓。圣女一定是误会了，大皇子也是担心疫情牵连百姓，所以才严加盘查。至于这雨树枝叶，宫里本来就打算派发给百姓灾民。刚好今日我也带了些，大皇子。太子殿下马上就要回城了，君父皇帝也希望他的子民安康，赶快替陛下行善吧。多谢大皇子，多谢大皇子！谢过恩公，谢过恩公！不客气。快拿着叶子回家吧。谢过恩公。回去吧。圣女果然是菩萨心肠，慈悲为怀呀。替百姓谢过二位了。早就知道玄机皇女要来天泉，住处都已经安排好了，不如就不必多麻烦了。啊，告辞。去哪儿啊？不知道啊。啊，这不是太渊那个什么神奇的店铺吗？是啊，这个也是。正是，咱五八同城集遍布五州，分店无处不在，专为当地老百姓提供各方面的生活便利呢。刚好，我们今天呢刚到天泉皇城，正愁没个落脚的地儿呢。您有什么推荐吗？稍等，待我查阅一下。姑娘可是从玄机来的贵客呀。这你都知道？早就知道姑娘要来。前些日子，有人来此订了天泉最具特色的庭院一处，说是要招待玄机的贵客呢。就连车马都一并订好了。谁订的？那还有谁呀？您是大皇子的贵客，那当然是大皇子订的了。啊，不必了，不必了。不是，这个大皇子可真行啊，真会见风使舵啊。不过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，这个好处咱们不能占。但是，咱们现在怎么办？这整条街都被他买通了，咱们怎么混啊？总有办法的。死郎庄？什么？人跟丢了？事先安排好的馆子和客栈都没有去住。废物！你们就是废物！殿下，现在怎么办？我事先是怎么通知你们的？有佛莲圣女进城的消息，要第一时间知会我。她可是玄机国的二公主，这金山银山都在他们玄机。我若是能得到玄机的支持，还怕得不到什么太子的位子？你看看你们办的这些好事儿，他现在人都进城了，你们连知道都不知道。好了，现在我彻底把人给得罪了。你个废物！你们就是个废物！殿下，小的知道了，这就去打探他的住处，方便殿下好好接见。还不快去！哎呀，这鸡还真不错啊。
死郎中，宗神医，酒足饭饱了，那咱们算算账吧。12坛一壶春，每坛40两，一共480两。4碟满花区的酱鹿耳、翠玉糕，一共120两。哎，不，还有8小碟榛果鲜木。宗神医，奸商啊，不就吃点东西吗？就是嘛。我们不是有交情的吗？这可不是普通的吃食。你，那你说怎么办吧？反正呢，要钱没有，要命一条。那就这样吧，签个卖身契。啊？你要干什么？干嘛？我只不过是在天玄缺几个手下，勉强收了你。你让我当手下？宗神一肯收留，咱们就有住处了。我考虑考虑吧。哎，考虑好了。不就是手下吗？做工。没关系。那就至少包吃包住吧。3餐有肉吧？大床房。做1休5。可以啊。还行啊。可以。没问题。这些围药去取回来，最后2围药只有城南上阳宫才有，记住了，一样都不许少。好的。这里这么多人守着，怎么进去啊？看来进入这上阳宫不能从正门走。那怎么走？你按照这单子上把其他的药找齐，这里面的交给我。不行，你一个人更不行，那可不行。不行，你一个人很危险。可以的，你去吧。那行，小心点啊，你别被逮着了。啊，小心点。这曲子好熟悉。殿下，佛莲圣女已经入了皇城，只是眼下没人知道她的落脚处。知道了，别让人打扰我。是。你这个骗子！你终于来找我了。你都好吗？把我的东西还给我。
你怎么知道？我这日日夜夜都在想着你，从来没停过。你这个骗子，反正你这个人也没一句实话，我到现在都不知道你是谁。不说了，东西还我吧。你，我的玄灵针液呢？哎，我们这么久没见，你没有什么话想对我说？我跟你有什么好说的？反正你也没实话。我看你今天在这儿，应该也没安什么好心眼吧？我没告诉你，我是天权的太子。你是太子？你的幕僚。我是袁昭雪。你是太子的幕僚？嗯。肯定是在骗人吧？不然你要是真的，你带我去见太子啊？为何？我这次来天泉皇城，一路上世人便说，天泉的无极太子智慧过人，聪明绝顶，天下无双。世上哪会有这样的人？有。之前我在太原做的事，就是封了太子的命。可见太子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在天泉千万别讲太子坏话，会倒霉的。好了，你别生我气了。我向你赔个罪，带你去个好玩的地方。要不你带我去皇宫吧？去那儿干嘛？这可不能告诉你。那你先乖乖听我的。打什么鬼主意呢？看到我感觉怎么样？要不是打不过你，我早就动手了。那好，这次啊，我绝不还手。骗子！你这个人啊，没一句实话，再也不相信你了。嗯。你为什么带我来这儿啊？肯定是因为这个青楼，你是常客吧？你吃醋了？想得美！我喝了好几杯了。我不也在喝吗？喏。你为什么偷我的五色石啊？还不是为了让你来找我。你这个大骗子！我不跟你说，你这个大骗子！骗！哎！我告诉你，你以后不许什么都不说你就走了，你听到了吗？我答应你。
好了。王爷，皇叔，好了，下去吧。是。皇叔，这太子一走就是多年，父皇身子又弱，这朝堂上大大小小的事情，还都是您和我操持的比较多。如今却要拱手让给那小子，皇叔，您放得下吗？大皇子战功卓著，在朝中威名赫赫，这贸然交权，心里不舒服，那是必然的。哎，我这不是在问皇叔您吗？我倒是没留意你说什么。好，那我就不兜圈子了。一个人平白出现，却让我将这么多年的基业拱手相让。皇叔，我平荣真的不服啊！若真有一天到了不好收场的时候，还请皇叔站到平荣这边来，平荣自然不会亏待。你心中的不快不该对我说，朝堂的事我已经不管了。你就是跟我说了，我也全当没听见。皇叔，难道您已经忘了当年猎场那件事了？皇叔，恕平荣心直口快，可是皇叔您是知道的，那无极早就看您不顺眼了。若是让他当上了君父皇帝，还能容得下您？你看，不知道大皇子要来，这我也没备下好茶。实在是怠慢了，要不我回府上取些好茶？这总不能委屈了翼王吧？嗨，
皇叔，就不劳皇叔了。我的话说完了，告辞。容不下我的不是无极，是他吧？既然太子殿下并没有如期回朝，今日之事，怕是还请翼王殿下批审了。哎呦，这怕是不妥吧？诸位都知道，当初翼王殿下带兵前往南戎之时，就已经答应过全军的将士，凯旋之后论功行赏。如今大军已经回城数日，兵检司也上书催了2回，一直推脱说等太子回朝再签字拨付。此事不能再拖了。话虽如此，但此次出征的统帅是长孙平荣殿下，如今再由殿下亲自签署嘉奖令，是不是容易招人猜忌啊？剿贼有功，有功行赏，这是天经地义的事情，怎么会遭人猜忌呢？倒是此事再拖延下去，怕是管不住人家猜忌的嘴啊！我的兵血战沙场，拿命换来了南戎的片刻消停，这笔赏金，他们应该得。太子要是不同意的话，让他找父皇去说。都听见了？是。满城的人都在找你，而你却家人在畔，一点儿也没耽误风流啊。父皇都知道了。我倒是更愿意听听你自己的道理。父皇英明。明知道今天是内廷给平戎大军拨银子，是一个拉拢人心的好日子，而你却故意的走开了，把这个好人让给平戎去做，为什么？宗教只言言，言笑晏晏兮，心事之淡淡，不思其反兮。德王唱的可是雨水调？不知皇后在此，臣弟失礼了。雨水调唱的是郎骑竹马来，残年忆青梅的故事。这样陈年的曲子，一个人唱，倒是更显得凄凉了。无极回来了。臣弟知道，平荣这孩子度量小，怕是容不下别人抢了风头。
但毕竟无极才是我的亲生骨肉。德王若是有心，便多提点些吧。太子天纵英才，继承大统，更是众望所归。臣弟不才，愿效犬马之劳。本宫替无极谢过德王。说起来，臣弟府上还有些事情，先告退了。德王还未到残年，那雨水调还是少唱些好。是大哥领兵立了功，由大哥来犒赏大军，自然最合适。是你不愿意跟他抢这个好，还是你故意不愿意去趟这趟浑水？又或是你觉得这支大军是平荣培养出来的心腹，日后你也不愿意再用？都有。有自己的想法就好。说说太原的事情吧。父皇让儿臣以最小的代价、最掩人耳目的法子削弱太原国，想必父皇都知道了。儿臣用了一些手段，当上了太原王。如今太原大战府庭，威胁锐减，定然得消停一阵子了。好，好得很。你在穹苍10年学艺，如今不费一兵一卒就削弱了封国，是时候帮父皇分担天下了。是。陛下，王后娘娘特意设了家宴，请陛下和太子过去呢。父皇，您看，太子即刻就到。父皇如今年老力衰了，朝中大事都让重臣去治理，其中平荣和德王也分担了不少。你虽然贵为储君，但是在朝中并无根基。你可知道，家国天下、王权之争，那都是你死我活的。孩子，你还年轻，万事多个心眼儿。父皇养好身子，余下的我来做。去吧。是。郎中，你是说这个袁昭许自幼就跟无极太子在一起是吧？那他25、26岁？郎中，你多说一个字会死吗？那你是想听无极太子的事呢，还是袁昭许的事？太子殿下。
太子殿下，太子12岁那年，南疆叛乱，南戎和北戎部落为争夺草原爆发战争，波及周边各州百姓。太子孤身前往，所有人都以为太子此番定是有去无回，可是没想到，只过了3日，原本有着血海深仇的南北王，竟然成了生死兄弟。那是为何？太子14岁那年，临江王发生叛乱，与先杀无极太子再行逼宫。当夜临江王设宴，太子轻装前往。酒过3巡，临江王借敬酒之机出手行刺，放下酒杯的时候，倒地而死的却是临江王。酒杯里有毒，太子自然不会喝下，最后全部洒在临江王的脸上，落了一个无颜再见长孙列宗的下场，从头到尾滴血为证。这个无极太子如此心狠手辣，你就不好奇他一个人是怎么做到的？莫非是因为袁昭雪？我儿终于回来了。母后，父皇他有要事在身，事关国运，来不了了。你来便好。刚才可见过你皇叔？没有。许久没见，你眉眼间还是这个样子，眉头一蹙，便飞扬入鬓。可你这捋不平的心事，倒是越来越重了。多年未能服侍母后，儿臣不孝。你们先下去吧。你呀，也到了该娶亲的年纪了。日后登基之前，先有皇嗣，才能安定人心。现如今这朝中波涛暗涌，一往悠悠，重兵在手。你这个太子做的，可不像从前那般容易。若真是有人要反，你定能招架得住吗？朝堂的事，母后不必过于担忧了。我担忧的不是我自己，是你。母后的心思，儿臣自然明白。母后只管养好身子，朝堂的事情，交由儿臣来处理。母后想让你迎娶玄机二公主佛莲，只有跟玄机联姻，你的太子之位才做得足够稳固。我听说他已来了皇城，你们俩都到了成婚的年纪，依我看，此事不必再拖了。我还需要一点时间。你如果真的有其他中意的女子，日后宫中养上个100号人也不打紧。只一点，天权的太子妃必须是佛莲公主。殿下，给你吃一个。殿下，殿下好酒量。哎，殿还有下，你的，再吃一个嘛。吃一个。殿下，给。殿下，
殿下，翼王殿下，有事快说。有要事禀告。已经查清楚了，那日同太子一道出游的，正是佛莲公主。这小子竟然抢在我前面动手了！殿下先别急，佛莲公主虽与太子订有婚约，可毕竟是口头之说，她要嫁的不过是那个天权皇位，这皇位上坐的到底是谁，尚且没有定论。既然太子已经主动出击了，属下认为，殿下也不需要再等了。那日在皇城之上，要是换做他人，我早就灭他九族了。但是没想到，老天爷竟然给我送来个佛莲。既然如此，那这个佛莲，我要定了。你这个骗子！你终于来找我了。要不是打不过你，我早就动手了。那好，这一次我绝不还手。今天没你的差事，别在这里碍手碍脚的了。我在这儿晒太阳，也碍着你事儿了。你这几日一直躲在屋子里，别以为我不知道。我乐意。你在躲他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你们该不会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？什么？我没有。你胡说什么？真没有？没有。没有，你干嘛脸红啊？我哪有脸红啊？我脸红是因为我身体好。不跟你说了。这小子一走就是多年，皇族内务不都是我在操持？街上这些人跟着凑什么热闹？他们连无极的样子都不知道，竟然给他这般威风。是啊，这些年来，宫里所有恩宠都让太子得去了，陛下也是高看他一眼。可这么些年来，他在穹苍到底学了什么？谁知道呢？还不都是因为我母亲出身寒贱，比不了当年五州第一美人袁皇后。可是想让我认命，绝不可能。殿下的意思是，与其坐以待毙，那倒不如来个痛快。怎么哪儿都能碰到你啊？这句话应该我说才对啊。哎，你怎么会来这绿珠山啊？难不成你是来品尝这绿珠泉里的蟹鲢鱼？什么蟹鲢鱼啊？眼下是这绿珠泉里的蟹鲢鱼肉质最为肥美的时候。你运气好，你有口福了。我等会儿烤鱼给你吃。我不吃鱼。哎，慢点，味道还行吗？还行。既然味道还行，客官打算如何报答我？你还要报答？好啊，那就这鱼骨头吧。哎呦，
瞧瞧这鱼骨头啃得干净利落，寸肉不留，杀气腾腾的，是好牙法。这个就当成是我们的定情信物。出来了。嗯，走。这边。这是什么地方？这是木灵峰，长孙皇族祭祀的地方。祭祀的地方不是都大同小异，有什么好看的？嘘，你看那儿，那边。他喜欢你。这是木灵之王，无处农耕之神，也是长孙皇族最尊敬的上仙。但即便是皇族，也很难见到他一面。见到他会怎么样？这有一个非常浪漫的寓意，你要听吗？嗯。它暗示着两人会踏上一段旅程，代表着纯洁、勇敢和无私的爱。你自己编的吧？就算我能耐再怎么大，也使唤不了木灵之王，对吧？这一路下山以来，确实遇到不少危险，人间百态也见得不少。极美的、极丑的都有，只不过，这纯洁的爱和另外一个人，倒是不知道在哪。现在还是不知道吗？啊，不然呢？打从玄元山和你相遇以来，我们一路相伴，在太原时你还做了我的王后，算起来你应该是我妻子了。谁是你的妻子啊？你根本就是假王上，我也不是真的王后。那你说，这是天意吗？让我在这里又遇到你。什么天意？我听不懂。天泉皇城的秘密怕是保不住了。五洲各国的使节都来了吗？回皇上，都已到了。禀皇后，城里已经传遍了，都知道玄机福莲已经进了城，但时至今日，他还从未主动现过身，也不曾听说有任何关于他的消息。这就怪了。太渊天煞的使者一来便进了宫，这五洲圣女进了城却不进宫，就算有她要做的善事，
可怎么一点声响都没有？难不成玄机有了其他的打算？不过，属下又听闻，大皇子已经亲自去接这位佛莲公主了。为什么不早说？这个翼王果然按捺不住了。公子，天煞和太原的使者已经到了，来的是天煞的恒王和太原的德夫人。你是想问，为何我不露面，对吗？但是我一直都想不明白，为什么这陛下要在这个时候把他们都叫过来？总感觉事情有点怪怪的。是啊，不过是个纳吉之礼罢了，有什么好兴师动众的？话可不能这么说，公子的事情就不能算是小事。你说这个时候，即便公子再不乐意，您不露个面，好像也不太合适吧？有人比我更愿意去做这件事，何必抢了他的风头？只是这佛莲公主进城也有几日了，满朝文武都在商量，公子您为什么不去迎她？我和佛莲都是生来就被架在这炭火上反复的烧灼，只能随别人的意，从来没有怨或不怨，只能接受。其实吧，百姓们口口相传的，不单单只是门当户对的荣耀，现在所有人都在盼这桩喜事，怎么这个时候，公子您反而回避了？你是在忧心我，还是佛莲？我当然是，只是我觉得吧，这翼王一直在打这桩婚事的主意，他会有什么好处啊？好处？难道我一生当中所有的选择，都只为了他们眼中的好处？婚事是我的婚事，可却从来没有人问过我有什么打算。母后逼我娶一只金凤凰，后面还有长孙平荣眼巴巴地望着。他们眼里只有玄机地底下埋的那些金子而已。你说，我回避的是佛莲，还是他们的心思？哎，公子你要去哪儿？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你忘了吗？难道是宗先生？哎，那皇后的意思是，这就将福莲公主接进宫来？难不成等那长孙平荣得逞了再议？小的失言了。皇后为了操办这场婚事，也是用心良苦。您的心思，太子应该明白的。他当然明白。您是？佛莲圣女。请问您来做什么？您这样的千金之躯，怎能居住在这样寒酸的地方？我平荣看着实在是不忍心。我天权招待不周，还望公主多担待。您怎么知道我住在这儿？我任着天权宿卫军都统一职，这皇城上下大大小小的事情，便是一只老鼠躲进了哪个窝，也逃不过我的眼睛。更何况是您这位五洲敬仰的佛莲圣女呢？既然如此，殿下应该是公务在身，很忙吧？那我便不打扰殿下了，不招待您了，告辞。恕本王直言，今日我来，是接您进宫的。不行，宗先生说你不能乱走的。公主，平荣并无恶意，接您进宫，一是为了平息朝野间的议论，二是为了明日大典早做准备啊。大典？公主作为玄机使节出席明日大典，难道公主忘了？
我自然没忘，我这边随你去。公主，巧玲，元皇后有令。殿下，有人挡了我们的官道。好大的胆子！谁敢拦本王的路？下官奉旨，请佛莲公主回宫中叙话，有劳翼王殿下一路护送了。儿臣遵旨。公主请。宫里只请了公主一人，这位姑娘怕是不能同行了。王爷，您就说说吧，到底是怎么了？皇城以至高吉诏要我们赶来，绝不只是为了参加太子订婚这么简单吧？至高吉诏为灾时、战时、亡国灭顶之时方可启用，自然没有那么简单。难道是出变故了？五州本为一体，天权的福祸和你们的福祸，从来都是相乘的。我倒是听说，近来各国国内都有一些异象发生。此话不假。太渊连日降雨，河堤溃败，这100年未雨。天煞呢？盘都倒是一切正常，可捷报说，在格雅沙漠那边，那些东西好像在集结，在准备着什么。甚至还有人说，看见了毒蜂。五州分立之后，阴阳有序，毒蜂也彻底消失了。可近日格雅封地时常地动不止，好像是有什么东西在波动。毒蜂是地底墓葬的看守，活人遇见了便是必死无疑。如果说是1000万只毒蜂同时出动，不是来索命，就是来给死人探路的。玄机似乎也有些声音，说是火山突然喷发，熔浆四起，那金库存的好多金子都被熔了。王爷，各国的事出紧急，急召前来，为何偏偏这玄机佛莲迟迟没有现身呢？见过慈恩皇后。佛莲公主此行一是议政，二为联姻。明日大典所需繁杂，自然要劳她亲自去准备。我们今日所议之事，她自然也会知道。眼下这桩桩件件的议事，不知二位怎么看呢？上古穹苍大战之后，五州分立而治，天权代行都统之责。千百年来，虽然有权势纷争，但天下总归是平和安泰，福祉万方。可我们都知道，这世上根本就没有永远的太平，那被封印的力量，一直都在蠢蠢欲动。德王殿下，有些话不能说。刚才王爷说，天权的福祸与各国相连，如今四处皆有异动，那天权如何？天权能成为五州的心脏，全靠羽术的维系。可如今，这羽术却有着枯萎之势，天权将面临着灭顶之灾呀！难道说，君父皇帝他
陛下很好，但他的修行和天权的灾难没有任何关系。现已是非常之时，当行非常之法。好聪明的姑娘。我只是想，就算在这天泉皇城之内，像您这样气度非凡的人也并不多见。我之前虽然并未见过您，但觉得您的眉眼间有一分熟悉。这样的亲切感，兴许只有五州之母可以给，所以就贸然猜定，您就是慈恩皇后。只听说圣女佛莲普渡天下，心系万众百姓，没想到却是一副伶牙俐齿，一副左家娇女模样。听说你在城外救助灾民，诸事亲力亲为，可是如此？是。戾气之毒残害百姓，本就是些贫苦的人，沾染了那些恶疾，定不会有医馆想要收治他们，所以，我看到了，也就帮一下。这些年，你在四处广设粥棚、医馆、私塾，却对所有来人分文不取。若都是穷苦百姓，倒也罢了，可还有很多人并非如此。即便你玄机钱财万贯，也终归有穷尽的时候。为何如此？请问皇后，您也会特意划分穷人的标准，把银两分成等级来使用吗？当然不会。二位请看，若是没有雨术，这天权便不再是天权，五州的天地也要崩裂了。那该如何？有什么解救的法子吗？虽然你们还没有成亲，可全天下都知道你佛莲是无极的人。有些话，本宫便先说在前头。把你许给无极，成为五州的太子妃，便是许给了天权的颜面。从此以后，世事都不再是你佛莲一人所为，而是皇家尊荣所为。在你的眼里，只能有你夫君无极一个男人。孤男寡女共处一室的事情，再也不能有。即便是为了普度众生，研习药法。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五州四国，算上穹苍神殿，共有金木水火土五行之力。眼下只有聚合各国之力，拼凑出那枚黄鱼之心，方能暂时化解危机。原来如此，怪不得吉兆中特意吩咐让我们带着封国版图而来。正是。眼下，君父皇帝已经请到了穹苍之力，天权、太渊、天煞几国也将封国版图呈上。如今最重要的，就是佛莲公主献上的玄机容颜了。撤！你先守在这儿，公子，要不让我进去吧？若是宗先生真在，你再进来便是。你应付不来。怎么，不愿意听？
我只是替天下的女人感到悲哀。所有的男人都可以3妻4妾、妻妾成群，视为尊严。换做女人，只要稍微跟异性有接触，就是水性杨花、颜面尽失。同样是10月生、5谷养的，为何差别要这么大？天权有至高的名声，玄机有数不尽的财富。这番联姻后，两国血脉相亲，这名利2字便都写下了。皇后，难道在您眼里，无极的婚姻只是一桩交易吗？您从来没有想过，无极太子相伴一生的人，可能并不是他想要的人。你是在质疑这桩联姻，还是太把五州圣女的名号当回事了？这天下，想要嫁给无极的女子数不胜数。既然她是储君，这妃位的人选当然要慎重。那年你们在玄机相识，本来就是意料之外的事。若不是你5日一封书信，10日一份信物的坚持着，挂念着无极，即便是五州圣女又能如何？即便是在玄机王族，论起资历排行，嫁入天权的也未必是你佛莲吧？皇后教训的事，佛莲记下了。以后，在这天权皇宫里，再不会有五州圣女的虚名。你只会是无极的太子妃。何必如此呢？不好！恒王和德夫人已经去休息了。佛莲公主和皇后在青兰殿说话已经有些时候了。今日，这佛莲公主是被翼王接来的，半道硬是被皇后给劫了去，宫里都传遍了。儿子娶亲，他当然要亲自过问了。再说，和玄机联姻背后是多少的银子，多少的官帽，自然不能马虎。话说回来，慈恩皇后已经坐拥天下了，还死死抓着皇权，操心着儿子的前程，她也真是劳神。她看重的，从来就不是什么皇权富贵，只是唯有站在万人之上，才不会被那份皇权富贵所左右。
今日若是皇后没有接下佛莲，明日佛莲要嫁的人，恐怕就会有变数。是啊，都说翼王一直盼着要和玄机结个亲，要巩固自己的势力啊。眼瞧着如今翼王的势头越来越盛，反倒是太子在朝中毫无根基，群臣早就分作了两派。这次，王爷您站哪边呢？翼王的心思，你定是能看得出来。但凡无极想要的，他都想要，包括你。以后若不是要紧的事，你们还是不见得好。你们一直在盯着我。天权皇族是何等的尊贵，能奉上神坛，也能摔得粉碎。既然你要做无极的太子妃，要成为万人之上，必然要付出些代价。以后你的一言一行，一举一动，不能有丝毫的差池。记住了，永远都会有人在背地里观察你，昼夜不停。天色已晚了，今天夜里你就住在我宫里吧。怎敢劳烦皇后娘娘？你身份特殊，有很多人在打你的主意，留在这儿不是坏事。行了，你这练功修行的法子也太邪毒了。再往后，已不是人力可以控制的。你就不怕哪天练着练着，一睡不醒了？你这么吵，我怎么睡得着啊？万事都有回头的路，但是这条没有。一旦开始，就再也回不了头了。看样子，你以后都得黏着我了。你不必如此，我应付得了。飞燕来过了。殿下，有贵客来访。不见。连我也不见吗？看来佛莲跟无极太子是真的相爱的。不过两个人刚在一起就要分开，一分开还是这么多年，换做旁人早熬不住了。可不是嘛，这10年来，主子天天想，日日盼，好在太子心里也念着，没有辜负了这份情谊。人家说情有千千结，终得一线牵。飞燕，你是说飞燕？穹苍上仙飞燕，他虽然常使一些蛊毒之术，但也不是什么恶人，怎么会教你那么恶毒的法子？不毒，我便活不了。当年世子府被抄家，
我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时候，就只剩下半条人命。是飞燕她救了我，收留了我，教我功法，又传我这一身医术。飞燕救人从来不会没有条件的，她能传你这身医术，要拿走的一定更多。你给了她什么？40年阳寿。你不用算了，也算不了。这件事与你无关，你也无能为力。你活着就是为了报仇。